城市里突然出现一坨上百米的巨人，他很顺手就抓住身高一米五六的靓仔，轻轻手就将其提到了半空中。无论靓仔怎么挣扎也毫无屌用的。下一秒巨人就张开了大大的樱桃小嘴，紧接着毫不犹豫送进嘴里咀嚼起来。原来就在遥远的2024年，有大量的民众受到核污染导致基因突变，最后有的人变成了上百米高吃人的怪物。他们不但刀枪不入，还拥有不死之身。人类在巨人的面前就如同蝼蚁一般。市中心的高楼大厦惨遭严重的破坏，时间刚刚才过去不到三五个月，整个国家就被吃掉了四分之三的村民。为了防止巨人继续伤害无辜的人类，幸存者开始建造出了数百米高的围墙，围墙里被分成了三个等级，最外面的区域为农业中心，中间部分成为了繁华的商业区，最中心领域则为富人与高官的活动场所。就这样，城墙里面的人类再次过上安逸又舒服的生活。在评论区输入抱抱自己，就可以触发神奇的特效哦。直到这天出现几条胆生毛的靓男俊女，他们对高墙外面的世界感到非常好奇。为此几人悄咪咪穿过铁丝网闪现到城墙下面。就在他们准备往上爬之时，关键时刻几条辅警急手急脚赶了过来。政府早已经颁发了禁令，只要闲杂人等靠近围墙都杀无赦。好在前来巡逻的辅警是嗨老的二舅爷，他还给众人带来了一个好消息，最近国家正在召集巡逻小分队，只要参加不但有低保还有五险一金，最重要的是每个月可以到围墙外面旅游一次。嗨老听完后好嗨的兴奋。就在这时，天地之间突然剧烈颤动，搞得众人想站都差点站不稳。下一秒城墙也跟着开始震动，巨石如同下雨般倾盆而下。随着一声震碎天地的怒吼声之后，城墙上方冒出一个如同烈火般的脑袋，看来是里面的巨人又再次发生了变异。只见对方用大脚板轻轻踢了一下下，坚固的城墙如同豆腐渣一般。同学们见此有那么快跑那么快，随着巨人发出致命的普通攻击，城墙终于被打开了一个大口子，满天飞舞的石头袭击城市各个角落。做完这一切的巨人停止了进攻，直接幻化成一缕青烟消失在天空中。本以为危险已经解除了呢，谁料从洞口走出来了成千上百的巨人。政府派出了大量训练有素的特种部队，拿出最先进的大炮不停轰炸巨人，可巨人貌似打不死一般，伤口也奇迹般快速复原。他很顺手抓起一坨辅警轻轻提了起来，一口就被吃得渣渣都毛有剩下。很快市中心也开始逐渐破防，所有的居民都如同待宰羔羊，瞬间就变成了人间炼狱一般。这时嗨老跟着一群居民躲进了教堂内，而西施由于太害怕脚软根本跑不动，嗨老本来想打开门出去救西施的，却被其他的居民给阻拦了下来。很快就追过来一坨凶残无比的巨人。等到嗨老挣脱束缚跑出教堂时，发现西施已经不见了踪影。这时嗨老的背后突然出现了撕咬声，几条巨人正在扑杀教堂里的居民。城市里突然出现大量上百米的巨人，他们对着教堂就是一顿乱锤强拆，钢筋混凝土的别墅如同豆腐渣一般，里面的居民开始不断来回挣扎，纷纷都伸出洁白如玉的手呼喊救命。下一秒不要钱的番茄汁开始流流，嗨老见到这一幕想救又不敢救，为了自己的小命还是不要冒险了。不到一吨屁的时间，繁华的大都市瞬间变成了稀巴烂的。绝望的嗨老一摇一晃的朝中心位置走去，很快时间一闪就闪现到三五年后，城墙内的农业区已经被巨人给占领，幸存的人类只能全部推到商业区域。可由于失去了大量可以耕种的田地，可以吃的粮食非常大幅度的减少，直接导致了大量人吃人的现象，并且依旧每天都会有人被活活饿死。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的话，就算不会被巨人给活活生吞掉，也会死在自己人的手上。于是政府重新组建了一支敢死队，他们想要拿水泥来修补外面的围墙，再将农业区里面的巨人给逐一消灭。趁着天还没亮，敢死队就开始出发，半路上还看到大量吃草的野猪，看来巨人只喜欢吃人类的肉。就在这时，别墅内突然传出婴儿的啼哭声，翠花见此一步做两步跑进去查看，两人进来才发现里面别有洞天呢，头顶上还不断留下非常粘稠的黏液，真他喵的太恶心了吧。嗨老抬起头往上瞄了又瞄，直接被吓得一动也不敢动。原来房顶有坨巨婴正在拿人类当宵夜吃，还没等两人回过神来呢，下一秒巨婴没扶稳从顶楼摔了下来，痛得他直接开始哇哇哇大哭，哭声瞬间响透了整座山谷。就在捞头正想安抚众人情绪时，一只温柔的小手就将他给撸走了呢。第一天上班的特战队被追得鸡飞狗跳的，开着祖传的拖拉机就闪电般逃离，还有几条腿脚不利索的同学没赶上车。眼看巨人就要将他们一口吃掉之时，突然有点东西的癫牛用嘴怒吼一声，接着他直接扛住了巨人的小手，用四两拨千斤的泰迪将巨人给甩飞数百米。等众人正想趁机离开之时，又被赶过来的巨人给拦住了去路。就在这时，一团黑影从天而降，利用一根钢丝在巨人身边飞来飞去，并直接用倚天剑刺中巨人脆弱的颈椎，下一秒就轰然往地上倒了下去。虽然战斗并没有因此而结束，好在现在已经找到了巨人致命的弱点，
还没等众人做好打团的准备，好多好多的巨人又再次逼近。小镇上突然出现大量身高百米的巨人，他们主要以活生生的人类为食，一口就可以直接闷掉一只小朋友。随着巨人发展的队伍越来越壮大，政府临时组建了一支敢死队，他们利用钢丝让自己在空中来回自由，就是为了方便攻击巨人脆弱的颈椎处。就在海老正准备跟靓女圆个房时，突然他们的背后露出一只卡姿兰大眼睛，两人还没反应过来，靓女就被拖走了，直接被巨人活生生吞进了肚子。紧接着闪现过来的巨人越来越多，下一秒大量的武装部队冲击而来，他们凭借敏锐的身手击垮大量的巨人，也有第一天上班的同学被巨人按在墙上摩擦。一时间小镇如同人间炼狱一般，拥有猪脚光环的嗨老再也按耐不住，他手握双刀一跃而起，朝着巨人发起进攻。虽然蛇皮走位早已练得炉火纯青的，还是被一坨巨人给甩飞了数百米。一旁叹息看得正嗨的雕仔被巨人抓走，西施则拿着穿云箭站在房顶射来射去，那箭射在巨人身上简直就是挠痒痒。就在雕仔就要被吞进肚子之时，一只希望之手死死抓住了他，原来是嗨老及时赶过来支援，他将雕仔大大力直接给甩了出去，自己却被巨人的樱桃小嘴给吞进了。谁料巨人下一秒肚子开始疼痛难忍，轰然倒塌之后原地发生了炸裂，之后幻变成了一坨更加帅气的巨人。可这个巨人可不是一般的巨人，他不但有自主的思想，还知道巨人的弱点，三下五除二就将其他巨人给消灭了。所有的同学见此都亚麻呆住了。随着这个巨人朝着天空一声怒吼，接下来就倒在地上一动也不动。西施害怕他也会被妖魔化掉，拿着屠龙刀很顺手往其脖子处一劈，而嗨老也在这时突然冒了出来。原来他凭借超强的意志力成功控制了巨人的思维，才因此打赢了这场悬殊的战争。看视频一定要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